什么那个比袁天罡还干的男人就要挑战全网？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川原。提到 CUDM 的甘地，相信大家都想到是袁天罡吧？但是今天这位甘地就是袁天罡也要甘拜下风，他就是山河无名。而且呢，他最近要做一个挑战，来看看他是怎么说的，好吧 ？OK 啊，他也是要挑战新枪四天一万分。大家都知道 CUDM 枪械分比段位分还要难打，所以他这么说，我肯定是不信的。而且我还答应他，如果他做到了，我就给他安排新枪传说。说这么多，你肯定想看看这个山河无名是不是真的吹的厉害。上视频。